好，下一位我们请段委员。好，主席，各位同仁哦，我认为啊，这个主席请坐啊，我认为这个海巡署组织法，海洋委员会组织法的这个立法过程哦，我认为是糊涂大立法。那么我先承认啊，其实我也有责任啊，因为我上一届、啊、都在内政委员会啊，那么审这个相关的这个几个组织法的时候，我们都联席。但是我也确实啊，没有办法过来开会，因为本委员会啊也在开会议中。那么为什么说是糊涂大立法呢？行政院送到立法院的版本叫做海洋委员会，那么底下只有一个三级机关，就是海巡署。行政院送这个版本来已经够荒唐了，为什么呢？你设立了一个海洋委员会，底下只有一个三级机关，叫做海巡署。就是把原来的二级机关变成三级机关，然后上面弄一个叫做海洋委员会，这个无非是要落实啊马总统的政见啊，叫做要设立海洋事务部、海洋部。那么为什么是委员会呢？这个道理是什么？我们看不出来。我请这个秘书长，秘书长跟国发会的副主委啊，请简秘书长还有国发会林副主委，我能不能请教啊？就是我们设立委员会。作为机关，这个合议制啊，它有一定的条件。那么过去啊，这个我们知道，农委会现在其实它已经是独任制了，哈、哦，它只是历史的包袱，它叫做委员会啊、哦。我们以后要把它改成叫农业部。那你现在设了一个海洋委员会啊，除了主任委员、副主任委员之外，那么可以院长可以去聘17到19个委员，对不对？这个委员是有几职还是无几职？应该是无几职。为什么说应该？因为法律没有规定。因为里面一定会有一些政府机关的。不是啦，他是作为这个委员会的委员，他是有几职还是无几职？我们一般的组织法，无几职了。对，是无几职。我们一般的组织法，他会规定嘛？对。他说委员是无几职嘛？对对对，对不对？兼任是兼任嘛？但是委员是无几职啊？是是。我们的组织法也没有规定，所以我们也不晓得他是有几职无几职，这是让你们没有规定，没有规定啊，对不对？这是让你们决定。这个不是很荒唐吗？好，你现在弄了一个二级机关，叫做海洋委员会，底下只有一个叫做海巡署，这样就堂而皇之就送到立法院来。好，那坦白讲啊，本院啊，立法院啊，更天才，审出了委员会了，也还是一个海洋委员会，底下有一个海巡署，对不对？你记得吗？你不知道？知道。然后呢，到了这个院会的时候啊，把这个海洋保育署跟海洋研究院就进夫二读去政党协商，然后本来委员会审了半天的，只有一个海洋委员会，底下一个三级机关叫海巡署，然后呢到了院会呢进夫二读，然后政党协商也没有经过院会讨论，然后就变成了一个海洋委员会底下有两个三级机关跟一个机构，对不对？所以我才问你们编制要怎麼。那个时候海巡署一直都不太赞成这样嘛。不，我不管你赞成不赞成，我海巡署最荒唐。来，海巡署一起上来。海巡署由副署长。我能不能请问一下啊？未来啊，这个海洋保育啊也要巡护，对不对？对。是海巡署负责还是海洋保育署？这海洋保育署。海洋保育署负责，所以我们海巡署不负责巡护。保育的巡护，所以我们成立了一个海洋保育署之后，这海洋保育署可不可以设分署？来，我请问一下国发会。来，现在国发会在负责，行吗？我不问海巡署了。因为他现在这个保育署的整个一个规划哈，我们现在是允许他，但他现在还没有提出来，还不知道，还不知道。所以呢，我们保育署啊，以后要负责海洋保育的巡护。那我请问你，所以我为什么要问员额跟编制嘛？他要多少员额啊？他要多少艘船啊？他的船在哪里啊？你叫他游泳去巡护吗？你叫他坐三板去巡护吗？你叫他用竹筏去巡护吗？他船是你们海巡署要拨吗？来，海巡署回答一下。那谢谢我们段委员的指教啊。段委员对于这个立法的过程相当的清楚，
所以在上个会期的时候，在协商过程当中的时候，不，我问你嘛，海巡署是持你船、哎，你们有没有要拨船跟拨人？不，这个问题的话，现在不应该问你们，不是说不应该问你，现在我们现在对于保育署未来的筹划，现在都完全不知道，还没有规划。那我再问，我再问国科会跟秘书长啊，我们现在海洋委员会底下的内部单位，你们已经有规划了，是不是？内部单位，海洋委员会底下的有，所以海巡署也 有，但是海洋保育署跟海洋研究院都不知道，应该还不知道。这个十三天外就飞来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单位，我要请问一下哦，中央机关是中央机关行政机关组织基准法，它有个规定啊，它说机关组织依本法规定以法律定之者，就是我们现在讨论这个了哈，第十一条啊，其设立依下列程序办理。二级机关、三级机关、独立机关，由其上级机关或上级指定之机关拟案，报请一级机关转请立法院审议，这是法律定的程序啊。那你现在在海洋委员会底下设了一个三级，多设了一个三级机关叫海洋保育署，再多一个机构，那你的上级机关，那你因为是新设了，你海洋委员会还没有成立，那你应该是行政院要送过来啊，你行政院没有送，对不对？对。这是我们立法院的委员天才啊，对，我们整个立法院，对啊，所以你点头啊，我可以骂你，不可以骂、啊、我是骂我自己啊，你骂我我就不好意思了、哦、那我觉得这个不是很荒唐吗？荒唐在哪里？各位请回啊，我今天不是要指责行政院，虽然行政院也有应该要指责之处，这个整个海洋委员会行政院送来的版本就荒唐，但是上一届的立法院包括我在内，我们去定了这个海洋委员会组织法，然后底下去给他塞了两个，一个多一个机关多一个机构，这个过程其实不是只有海洋委员会这样，是行政院所有的组织再造的法案，在行政院是配套，你行政院的一个政委负责各部会，然后整合送过来，你一定不是一个一个部会送过来，对不对？秘书长没错吧？好，那送到了我们立法院之后呢，我们立法院在本委员会司法法制主审，然后呢就跟其他委员会联席，经济部就跟经济委员会，那如果是海洋跟海洋署本来海巡署相关的，就可能找内政委员会联席，那人家各个其他委员会可能都很忙，如果特别对这个有主张的就过来开会，没有特别主张就没过来开会，然后各自委员呢都有坚持的意见，就把行政院整包的组织改造送到我们立法院之后，我们立法院东改一个西改一个，东放一个西删一个，搞到后来四不像。好了，那现在我跟大家说明，你现在这个四不像奇奇怪怪的连行政院都摇头的这个组织再造现在要开始实施了，这像话吗？这也违法啊，然后也根本不晓得你现在海洋保育署啊，以后海洋保育的这个工作是他在做，哎、欸，多少人也不知道，多少船也不知道，他法定职权是什么也不知道，然后就现在就要开始做海洋委员会，哦，然后你海洋委员会现在海洋委员会一个主委三个副主委，规定海巡署是其中一个副主委兼任，你就是特实事比照实事职等或者实事职等，然后你把海洋保育署就把它弄十三职等。啊，你海洋保育这么重要，为什么他的署长就比你海巡署要低一等呢？为什么你就规定你一个海巡署的署长一定是你海洋委员会的副主任委员其中一个兼任？这什么道理嘛？我完全看不懂啊！未来的立法院遇到这种大规模的组织再造整个配套的，你其实就应该开全院联席会，然后决定只有可否，没有在里面做这个这样的多一个组织少一个单位多一个机构的这样的一个调整，如果有意见就整笔退回，你行政院重新拟的再送过来，这样零零碎碎的这样 切肉丁一样，这算什么组织再造呢？所以我今天坦白讲啊，我是很自责，因为我过去应该要联席审议，但是呢我忙于本委员会开会，
然后呢，我在这个院会，我们也没有发言的机会啊。政党协商就整包就送来，大家就要接受了。这就是国会改革最重要的部分啊，不是有没有设旁听席，不是有没有全程转播，那个也很重要啊。但是你全程转播看得到这一段过程吗？看不到的。你设旁听席，人家看得到这段过程吗？看不到的。看不到的部分才是真的要改革的。所以主席各位同仁啊，我的建议是这样，我的建议是这样一个奇奇怪怪的立法过程，不是说海洋保育署不应该成立，但是他的讨论的过程跟成立的逻辑应该整体去思考嘛，不是一个人想到这个就要弄这个，想到那个就要弄那个。我的意见呢，我认为海洋委员会包括整个行政部门的组织再造啊，要重新思考，立法院要用全新的审查过程，要来重新检视整个政府的再造，这才是负责任嘛。这跟520交接不交接不相干呐、啊。即便今天是国民党继续执政，我也是同样的主张，要重新配套，然后立法院要整笔、要整套的审查，可以通过就整套接受，不可以通过退回行政院重新拟定再来。谢谢。